观众朋友大好，欢迎收看11月7日公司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什么新闻重点。台东县延平乡的乱山部落森林博物馆，早起有11个人虎头蜂顶贴，其中2个人送病院之前都无喘气。MeToo 事件中，艺人严雅伦被指控偷窃私密影片，艺人有成被指控性骚扰，今仔2个人拢被提起公诉。国家地理旅游杂志公布3个2024年上酷的景点，台湾的台南是其中的一个。新闻先来看台东县延平乡的乱山部落森林博物馆，今仔早起有11个新北市土城游客虎头蜂叮着，其中的2个人送病院进前都无心跳、无喘气，状况是真严重。那其他人就等其他救护车，因为我们现在这个队救护人员赶到会紧急将民众送去救护车，共团的游客关警讲，还有其他人也需要斗3工。第二发生在7月早起，台东延平乡这阵60外岁为新北市土城老人会来50人旅游团去乱山部落的森林博物馆的时阵，经过小路，所引起一件疑似虎头蜂的蜂群攻击。好像都是去旅游的，有受伤，好像都叮过。哎，他把它拨一下，哦，规个都拢来啊，很多啊，我就。把你背这个都电过啊！所以是小朋友去拿来。他当地的小朋友带队的。你电去哪位？手啦吼，啊，你是新北市来吗？根据台东消防局统计，总共有10女1男被蜂叮着，其中2名女性叮着了后失去喘气、心跳，状况较严重。伤者陆续送去台东市区病院抢救，详细事发的原因还佫调查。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台北市有一间合法立案的麻雀馆说违法行动，警方嘛抓到条脚卡，发现讲因署名拢是用现金，涉犯跋筊罪工作人员佫有脚卡，计共是有20来个人向以上发办，其中佫有4个大学生，上细汉的才18岁尔。来，警察，坐好。这群人伫咧耍麻雀，所办声音真大声，看到警方来，大家拢硬气。这群人涉嫌着违法跋筊，总被逮捕。超烦，出入比较复杂。我是有一天我下班，他们叫我玩，我就玩。长途100啊，这么贵哦呐！这间麻雀休闲馆是伫台北市新城南路，是核准立案登记。验过警方调查，民众来遮拍牌，结束了，业者一度会抽400块，这种做法明显是违法。查获赌场工作人员2名及赌客24人，并查扣抽头新台币14000余元。赌资近14万元。警方随后开始搜查，当场抓到，那是工作人员犯法，因为麻雀休闲馆涉过公众一人出入的场所，20外岁的缴客加少着交流，真正伫咧跋筊，也佫用现金交易，全部拢违反赌博罪嫌。年纪上细汉的只个人18岁啊，尔。在赌博的时候不一定要支付抽头金，但如果是在公众场所出入的部分来进行赌博的话，一样会构成赌博罪。律师讲，无论是抽头金，也是会费的名目，只要是提供私人场所想要盈利，就会构成赌博罪。若是伫公共场所规定是更加严，所有跋筊的行为拢是禁止的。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台东最近有一个民众收到新竹的警方寄来6张红单，将近罚金5万块。民众伊最近根本就无去新竹，红单顶头违规的相片根本就毋是伊的车，车牌是方盗用。伊向新竹警方佮有署长的信箱来申诉，也毋过拢无路用。后来伊去向台东监理站申诉，换掉伊的车牌，是舞真久哦。这民众是真怨叹讲，法律到底是保护谁？一个住伫台东市的小姐，提出新竹警方今年9月小连续寄来5张罚单，每一张拢清楚翕着车牌，不过详细一个看是高级车，甲伊的车是完全无共款，而且即卖还佫另外一张还未寄出来，不过已经登记伫监理站违规的记录内底，超速80公里，爱罚款3万6。这6张罚单拢总爱纳4万9千外，目前5张罚单已经纳去啊。互民众生气的是，伊去甲新竹警方申诉，警方的回应。因是以合法的车牌开单寄予车主。我觉得就是核对车籍资料，应该马上就知道这不是我的车呀。但新竹交通队就跟我说，他们每天单子很多，他们不会一一核对车籍，就是以车牌追人，车牌是我的，名字是我的，所以就寄罚单给我。这个民众甚至写批去警政署长的信箱投诉，
不过嘛是转交予新竹警方来处理。未受这个民众高不离章去甲台东的警方报案，讲伊的车牌去用偷用，再搁去监理站开钱撤销车牌，重新搁办一张新的。另外搁去甲台东监理站申诉，再退钱予伊。那如果他提供的一些佐证资料，我们很明确的可以知道，说他这个车牌伪造的是完全跟他原来的一个车子型号、颜色、厂牌都完全不一样。那这个我们可能就可以监理机关这边做一个裁决判定。民众讲收到罚单到6钱的期限，警方也无法度查到这个偷用的人的身份，伊就敢若会当成立罚款，若无就搁违法。而且伊搁较烦恼的是，嘛不离伫车牌注销进前，这个嫌犯若搁犯别条的刑案，伊敢是就要走去警察局或者是法院来作证，实在是劳民搁伤财，呼吁就要守法，而且要提供利便的听书来保障守法的民众因的权益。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交通部增加货运业者相关的工会开会讨论，因针对新的交通违规的记点制度的看法。货运业者是认为讲，要伫市区落货根本拢无通停车。交通部嘛表示讲，会要求各县市要画一定比例黄线，嘛强调讲现阶段违规停车会照常开单，也毋过先暂停记点。伫淡水中山路规条路拢是画红线，货车司机违规停伫咧红线，物件摕咧冲入去市场内面，结果走出来开车。交通部伫初一个楼甲货运业相关工会开会，业者反映讲车位无够，常常违停。6月底记点新制度实施了，常常被记点真紧就被吊扣去缴，无法度做事。配套做好，然后我们再来进行计点，但是罚款还是持续，每100到150公尺要设4%的这个临停区哈。如果在这个还没有设定以前，可能我有一个这个暂停计点的这个方案。交通部已经发函予22县市，要求为一定比例黄线，年底进前要完成。在此进前计划暂缓违停记点。这礼拜跟警政署跨部会讨论，而最近公布内容。没有比较好，没有比较好，怎么说？这样他没有写我停车格，因为这样子就是被吊的。有很多。被吊怎么办？啊，没办法，不然怎么办？公司在想办法处理啊。可是还是一样开单啊，我是觉得多做一些卸货区比较合理吧，对啊。对啊，没地方，这根本就没办法停啊。违停记点可能暂缓实施，也引起讨论。有民众担心，是不是违停会大幅度增加？交通部强调，主要是考虑职业驾驶的生活，不过违规停车罚单也是照开。记者综合报道。2023台北安全对话今仔开幕，将对台海的局势，总统蔡英文表示讲，咱台湾有全面的对策来面对威胁，卖来提高国防自主。长水南的国策，就是证明咱保卫国家的决心。美国前国防部的政治处长弗洛洛伊是建议讲，应该爱互习近平来了解，若使因发动战争，会付出正大的代价。2023台北安全对话初步进行，来自美国、英国、捷克等10几个国家的专家学者参加，探讨台海局势加中国对全世界秩序加民主所造成的挑战。总统蔡英文伫致辞时阵强调，台湾的安全加印太地区也个世界安全关系正大，台湾正采取全面的对策来强化定战合作加国防自主。Taiwan's first indigenous submarine prototype was launched, representing a key milestone in our naval vessel production programs. All these achievements are testament to our unwavering resolve to defend our country. 美国前国防部政治组长弗洛诺伊是以视讯的方式发表演讲，面对中国的威胁，伊提出各项应用的对策，包括加强合作、强化盟友、无依靠中国市场。加速科技创新，也个对外沟通，让习近平了解发动战争的代价正悬。Deterrence by denial, meaning we need to be able to convince President Xi that he can't be successful using military force to achieve his objectives, and deterrence through cost imposition, meaning even if he could succeed, it would be at such great cost that it would be a Pyrrhic victory. It would not be worth. 弗洛诺伊讲。美中的领导人所来来见面，伊并无认为双方的关系会有所改变。不过面对面直接对话，会当清楚地表达立场甲底线，降低产生冲突的风险。
伊也认为台湾议员爱试着甲中国对话，找到双方的共同利益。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政治大学安全研究中心举办的评推，初步的报告是指出讲，咱台湾的土炭上侪只有42公的存量，天然气只有14公哦。台湾的三大超高压的变电所，若是轰炸掉，一切拢会停止运作。所以能源会是咱台湾面对战争上难的部分。中共新冠两化对峙的局面，由正大安全研究中心举办的评推，初步的报告已经出来。想定中共反台军人伤亡人数29000万，平民的伤亡是1万人。台湾现阶段医疗量能恐计无法度应付。另外，这边评推更加多是各国的铁桥、能源电网的维持、经济供应链、网络一个海南电线。报告内面讲，台湾燃煤的建备度比上最只敢若42公，天然气是14公，三大超高压的变电所，若是被摧毁，恐计规袂叮当。能源问题成做台湾战时上脆弱的一部分。因为石油的话，大概也只有20天左右的时间，那你石油下就用尽，而且打仗的石油耗最快。为什么？因为所有的军车、战车、坦克、飞机都要来使用这些油，那对台湾之前包夹，那外军要做驰援的状况之下，非常的困难。那靠我们来做渗透运补，或者是打开我们海上交通线，但是势必会引发这个交战。面对中共包围台湾，形成封锁网。以后要怎行出困境？张彦廷认为，除了提高能源的度比量能，也强化加民友的情报交流。台湾伫战时爱运补能源，双方一定会交战。所以，敢要互义务役上战场真侪主战兵力，大家也伫咧讨论。前国防部长现任退伍会主席彭世宽也提出伊的看法。宪法有规定嘛？这个我们都这个国民都有服兵役的义务，那你服完兵役之后要上战场的时候，当然你要上战场。国防部伫咧初步的发布，总共征集强机16台次，其中建立西南空袭有4台次，强监是6台次。伫台海周边活动，国军拢有严密的监控甲应对。记者综合报道。高温地侯友宜个赖清德最近拢开始提出各种的政见，对于若别定赢来讲安怎整合头阁真大。高温地今仔早起是公布3个民调，伊讲伊拢赢赖清德甲侯友宜。侯友宜是回应讲民调只是参考，伊会继续坚定往前行。国际局势无稳定，疫情了后经济疲软。民众党总统参选人郭文哲早起召开润成产业政策记者会，提出修订经济安全保障法，解决5项欠缺，大力加入国际组织等等5大主张，要让台湾的产业走出困境。5缺是什么问题？我说缺长期计划，政党轮替就解决了，因为他们就是永远大傻逼政策，不会做长期规划。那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是去苗栗参访3义木雕博物馆，嘛发布5大文化政策的主张，包括推广全民美学、培育青年艺文工作者等等。两岸对话其实文化就是一个非常好的沟通桥梁，所以我坚持中华文化，用文化象征共赢台湾，两岸对话，文化兴起。不过，若配合也无结果。高文哲向公布，民众党委托3间民调公司民调结果，拢赢过赖清德甲侯友宜，强调伊要是相信数据。现阶段会当直接反映的都是全民调，国民党甲民众党 DNA 要是无共款。国民党跟民众党还是有 DNA 的不一样。我在想的是怎么赢得总统大选。国民党在想的是怎么赢过柯文哲，为什么不用这个胜率比较高的组合？为什么故意要用一个胜率比较低的组合，甚至会输掉的组合？常常做的民调公司，为领先领先柯文哲有一段距离啊。民调大家都做参考啦，自己做的还不如参考外面做的。侯友宜强调讲，民调拢是参考，嘛讲会照家己选举的脚步，坚定向前行。将基本会当选调，现内民进党赖清德早起是参加台北病院及东正大楼动土的典礼，下晡嘛按算提出运动相关的政策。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美国的财政部昨发布上新的外汇报告，甲台湾佮中国等来国家列做汇率超强的观察名单。有学者是认为这款名单对咱台湾影响是无大，
伊嘛预告讲，刷来美金嘛是阁会真强，新台币嘛是有愈来愈薄的压力。美东时间11月7日，美国财政部公布半年一摆汇率报告，佮表示并无重要贸易伙伴有明显操控货币现象。按过从中国、德国、马来西亚、新加坡、台湾甲越南列入值得关注的观察名单。这个也是在预料当中啊，因为台湾在几个指标里面还是不错，说出口还是有出超的现象啊，但是我们还好，这个央行都会有很好的应对。美国财政部是照对美国贸易顺差超过150亿美金，全球经常性盈余超过国内生产毛价3%，甲一年来继续净外汇个别超过 GDP 2%等3项标准做检视。原本也伫观察名单顶悬的瑞士甲南韩，伫即摆已经被排除。毋过台湾、越南、中国等在内6个国家，第三抗战当中也是超过2个。学者认为，安尼名单对台湾其实影响无大，有估算起美金也阁会续强，新台币有可能有变大的压力。台湾最近的，各位可以发现这2年的汇率上升，上冲下洗，从30几升到27点多，那最近又贬到32.5哦。那这个主要原因当然还是因为美元走强。那韩国今年的话，它贬值幅度没有像过去那么大，美国10年公债殖利率就超过5%，所以全球对美元的需求就会增加。哦，那相关的其他的货币就会变。目前还好啦，只是超中国观察名单了，这个影响不大。如果你汇率控制的太离谱的话，只有表面上对出口厂商有好处，但是伤害的却是进口跟一般的民众。学者认为，虽然汇率平稳是央行积极执行，不过绝对不是免有波动，应该按适时的放手调节，将予台湾为汇率操控的观察名单当中剔除。记者综合报道。台积电宣布要伫龙潭科航园区设厂，传出讲本地要提供台积电使用的中科二期，有可能会设1.4奈米的晶片厂。国科会主委吴正中是表示讲，针对台积电的规划伊无介了解，也毋过中科按算会伫明年的6月交地来提供半导体产业来使用。各界关心台积电先进制程技术生产规划情形，因为2奈米以下的厂区，顶一日提出龙潭科航园区3期扩大计划，高雄扩厂的计划确定以2奈米为主。即马传出原本按算要予台积电使用的中科2期1.4奈米进驻的可能性上大。国科会主委吴正中设备去立法院备询，强调中科按算会伫明年6月交出土地，予半导体产业来发展。我们中部可能会放最先进的1.4奈米的一个制程好，那这个到底确定了没有？中科2期那个也是明年6月预定是要交。本来1.4奈米确定落在台中了吗？这个我不知道。内政部在审都市计划，对，所以内政部的都市计划现在还在审议当中。因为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赖清德当日提出土地苗大石国计划，引起讨论。吴正中表示，未来会配合交通运输路网、甲基础建设提升，向上台湾西部科技龙带南北串联。新竹的科学园区事实上发展已经40出头年，用地也一直在往这个北跟南在延伸。未来的科学园区包括我们说这个科学园区跟这个一般老百姓的生活也要做一些结合。吴正中强调讲，科航园区会甲4区里的乡镇、甲民众的生活结合，尤其 AI 应用、商机等等的方案，效益拢会渐渐扩大。未限缩伫高一个科航园区内底，大园区的概念甲大石膏的精神是真搭吧。针对立委要求 AI 应用的 ChatGPT 繁体字化，应该爱立专法，并固定的预算来研发。国科会讲会研究可行性。记者综合报道。来看艺人严雅伦被指控偷窃书面影片，士林地检署对严雅伦提起公诉。另外，艺人又成被指控性骚扰，今仔嘛互台北地检署提起公诉。来看今年7月，严雅伦被检方约谈，伊强调讲伊会捍卫家己的清白。检方侦办了后，认为严雅伦用手机翕甲未成年的性爱影片，以涉嫌儿童性猥亵防治条例来起诉，伊向控告妨害性自主的部分因为罪嫌不够，所以无起诉处分。严雅伦是发声明感谢检察官行义清白。针对迄书面影片，伊嘛质疑对方提告的动机是为着名，还是为着利？另外优胜的部分，检方是查出讲，伊涉嫌侵犯3个查某人，其中摸一个查某员工的胸孔，佮共强奸，互起诉。另外对2个查某人
性骚扰的部分哦，因为这两个人无提出告诉，所以最后案件是签结。再来看台电上新的评估，核电厂退役加核废料的处理是需要4774亿，比顶一届的估算又搁加出45亿。也毋过哦，台电嘛强调讲，这毋是上落尾的数字。台电目前嘛在规划高放射性的核废料最后处置的地下实验室，伊讲嘛要100亿的经费。总统大选的时间愈来愈晚，各参选人的连关政策持续受到关注。民众党总统参选人郭文哲最近提出2.30连关的比例，核能爱占1成。不过经济部表示，事务上面临的挑战是真大，废核加园的主张并无改变。核能的废料的处理是面临相当大的一个复杂性，以及需要去解决的一个挑战非常大。那另外一个部分是民意的一个对于核能的使用，事实上也有很大的一个疑虑。非核家园的一个这样的推动的工作，以及这个目标是没有改变。经济部早起去立法院报告113年度的预算案编列的情形，其中用来处理核电厂除役、甲核废料处理核后端基金，经过台电上新的评估，主要4774亿，主要是因为通货膨胀，所以比进前加45亿。主管核能事业部的台电副总经理江福添表示，经费还搁伫审查当中，无方便公开。不过其中上大支出的项目，高端最终处置差不多有甲1200亿，按算规划地下实验室经费嘛要上100亿。目前为止，在地下实验室的规划，我们是有放在原来的计划里面，都有涵盖在里面的。因为全世界在做高放的最终处置。那他也应该去做一个地下实验室的一个工作。高放射性的废弃物要安怎处理，也是国内一大难题。台电参考芬兰、瑞典、法国、日本等国家的数据，规划高放射性核废料最终处理场。不过，这其中需要地下实验室来验证当地地质等的条件敢有适合，要起步也是真大的考验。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民众党的总统参选人郭文哲，昨提出政见，讲要和代理孕母合法未来纳入人工生殖法。今仔早起，卫生福利部部长施世元伫立法院就表示讲，目前的人工生殖法的修正草案，嘛拍算要来开放照白生囝，互民众会当选择。已经差20几档的代理孕母，有希望会当合法化。卫生部长施世元初8早起伫立法院表示。目前的法规是禁止代理孕母，不过国建署正伫咧今年的人工生殖法修正草案，可能会把代理孕母纳入管理的范围，可以合法化。我们会提出来的版本，可能是会有代理孕母的，因为这样才有所选择。卫生部讲，伫草案内面会先要求。爱先经过机构的咨询，同时爱有法律文件加定契约来保护委托者加受委托者双方的权利加义务。卫生部也有范本，提出意见表示乐观其成，认为能帮助改善少子化的情形。譬如说，有人有高血压的问题，他有人有肾脏病，不是有没有子宫，然后有人说子宫开始畸形，很多原因。我讲这个就医学专业由医生解决，但是整个政策是对的。不过辅助团队是批评。不应该伫咧选举期间赶做决定，担心代理孕母竟然会查某人工具化、商业化。不是只有子宫出借而已。那另外就是说，这里面我们其实也很担心，会不会把女性的这个身体当成一个工具，或是商业上的一个使用。国建署表示，伫咧过去2年半，总共开13场的专家会议，重点是放伫咧3方面，包括代理孕母生出来囡仔权益。保障女性身体自主权，抑个家庭伦理等问题。上紧伫明年初会有个人工生殖法修正草案，明年底送行政院，若是顺利，结果再送立法院审议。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新闻来看，以色列昨表示讲，因的军队已经进入加沙的市中心开始进攻了，嘛强调讲，伊斯兰的激进组织领导人已经被包围，也毋过目前哈马斯是并无回应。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是表示讲，战后会无限期来承担加沙走廊的安全，因为纳坦雅胡拒绝停战。美国白宫嘛表示讲，因并无支持以色列占领加沙的军事行动。以色列初7继续向加沙轰炸，讲军队正伫咧加沙市中心行动，也讲哈马斯的政治领袖辛瓦被围困伫咧一个暗体内面。אנחנו נמצאים כוחות צה"ל בלב העיר עזה.
加沙居民讲，因有看到以色列的坦克部署伫咧加沙市区，以军正宣布要包围加沙市，就是发动攻击。哈马斯无对境外命运做回应，继续进行地面战，但不明弹药并且引爆，发射飞弹向以色列车辆开枪。国际媒体无法度证实双方伫咧战场上的讲法。美国白宫推测对纳兰亚胡伫前一天暗示对加沙走廊静候命运的讲法发出上新的警告。纳兰亚胡拒绝停火，表示伊甲美国的观点无共款。Those who don't want to continue the way of Hamas, it certainly is not. I think Israel will, for an indefinite period, will have the overall security responsibility. President Biden's been very clear we don't support a reoccupation of Gaza by the Israeli Defense Forces. 以色列想要清空加沙，也要求居民伫咧历史的时阵向南边耍。加沙在地人讲，以色列坦克拢是伫咧暗时向前线震动，军队用空袭加炮击开路。加沙内政部讲，即马也有90万的巴勒斯坦人，伫包括加沙市的北部地区避难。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辑。再来看日本甲英国外交部长、各国防部长的会谈，将伫日本的东京举行。双方嘛发表联合声明，强调讲反对中国单方面来改变东海甲南海的角色，表示讲愿意和平对谈。另外，双方嘛预计伫11月15开始，要来展开12天的警戒军演。英国嘛正做是头一届伫日本的陆地联合军演的欧洲国家。英国甲日本的外长甲防长4个人手搭手，宣告这场2加2会议正式展开。这个会谈双方针对今年正月两国共同签署的 RAA 相互准入协定，允准双方会当进入对方的国土部署武装部队的代志进行讨论。因为 RAA 协议为10月中旬开始生效，对中国的影响力大大扩张。两国决定伫11月15开始举办为期12天的日本英国联合军演。2025年に空母打撃軍がインド太平洋に再び派遣される計画について、我が国として歓迎する旨を伝達したほか、日英円滑化協定が今月日本国内で実施する陸上自衛隊と英陸軍との実動訓練、ビジラントアイルズ23において初適用されることを歓迎しました。这个军演和英国正做头一个伫日本陆地联合军演的欧洲国家，不过到时阵英国会有超过150人参加。双方嘛伫会后的共同联合声明内底，强调反对中国单方面改变状况，表示愿意和平对话。同时阵嘛关心东海、南海的局势，搁一摆强调印太地区自由开放的重要性。另外，4名部长嘛共同讨论扩大太空甲网络安全等等的全新领域的训练甲合作。同时阵嘛讨论到乌俄甲中东的情势，共同呼吁以色列人道停战。人質の即時解放、一般市民の安全確保、すべての当事者が国際法に従って行動すること、事態の早期沈静化、人道状況の改善。およびそれに資する人道的救死に向け連携していくこと等を確認しました。伫 G7 七大工业国的外长会议了后，嘛伫东京展开，各国嘛讨论中东情势。会场外口当时阵嘛组织上100名的抗议人士，要求 G7 成员国会当承诺予以家庭会。公司新闻台是同朋友。来看英国国会将开始新的会期，国王查尔斯3世嘛头一届以国王的身份来致辞，这嘛是英国70多年来头一场有国王演说的开幕仪式。欧中团练官克拉克去下棋机，这时阵大门同夜面直接关起来，象征下棋机都得伫君主之官，伊爱敲门了后才能得到稳准入去。Mr. Speaker, the King commands this honourable House.To attend His Majesty immediately in the House of Peers. 克拉克2018年接受政府正式加入英国650年来第一位女性下棋机欧中团练官，这摆工作特别有意义，是为国王查尔斯3世第一摆用国王身份发表有做致辞团练。查尔斯3世去年捌代表行动不方便的妈妈，迄时阵抑阁在世女王伊丽莎白2世到场，首相苏纳克在野工党党魁斯哈丁将国会议员接任了后起身去上议院。It is mindful of the legacy of service and devotion to this country set by my beloved mother, the late Queen, that I deliver this, the first King's speech in over 70 years.
各方的有组地属由政府下较传统爱超脱正当政治甲中立，君主免用个人情感甲价值判断将个连环。查斯三世讲到，英国政府这种打击犯罪、促进经济成长甲应对气候变迁的相关计划，政府第一任务是促进国家长期利益。最近中东局势、俄乌战争，英国也甲各国斗阵应对，致力和平稳定。查斯三世是照传统为北京判将坐马车出发去西敏寺，为专用入口进入到上气县的王座。疫情过后，这场盛大仪式特别受注目。不过，国会外口有反君主制度抗议活动，不过规模拢无算大。公司新闻黄文玲报道。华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咱国内的消息咯，明年1月咱特别选总统，头一届投票的少年族群，嘛是候选人争取支持的重点。也毋过有统计显示讲，高雄市这届头一届投票的人数比顶一届减少伫要19000外人，这有可能是因为少子化的影响。有投票权的民众当下家己心目中的人选，明年1月就是政府总统甲立委大选。高雄市政府统计，明年总统大选全市总投票人数超过230万1千外人，甲顶一届比起来差无到2000人。毋过首投族的部分所有明显的落差，今年度超过首投族的人口数，甲顶一届比起来人数减少将近19000人。分析来看，应该跟少子化的现象是有关。首投组来看的话，台系的话，就三民社少到有2500多嘛，然后接下来是凤山少了2300，那男子的话大概少了1500。市府表示，符合总统首投族的公民，爱民国93年1月13号进前出世，年满20岁，而且住伫台湾超过6个月以上的民众，而且无行使过选举权。这两届总统大选首投族人口变化的原因，有可能是少子化影响。他们的政见可能会比较，或者政策会朝着，可能因为想要我们的选票会朝着我们的方向走，这样，所以就会觉得啊，可能自己的权益或者自己的声音会比较容易被听见。自己也没有特别会去关注，所以看到的面向其实就蛮单一的，感觉就不太一样。跟投就是只有里长啊、市长那种比起来的话，第一届要来竞总统人选，一部分首投族认为这届要选地方首长，甲基层民代有落差，会更加严谨来看待。不过嘛讲，对着目前伫台面上有意思要参选的人选，拢毋是真熟悉，爱透过观察，还有了解政见，才会当做出最后的决定。记者王丽婷、明昭宽各样报道。再来看台中市大里的东明路，阁有西营路口，最近有一件私人申请的下水道改道的工程，也毋过当地里长各民众拢毋知影，这个水路会对45度细挖变做是90度，所以民众是真烦恼讲落大雨，雨水会泄袂赴，佮会淹水哦。所以今仔早起，大家出面去抗议，要求爱停工。坚决即刻停工，反对下水道改道。民众徛伫个施工范围头前大声抗议，要求工程马上停工。台中市大里区东明路甲西营路口，目前正伫咧进行雨水下水道改道工程，但是当地民众表示，工程委前期会勘规划到动工，完全无甲地方沟通，里长也拢唔知影。等到工班入场，才发现道路向凹出一条大沟啊！大家拢感觉真意外。你要动工，你要挖，你要跟立办公室通知一下。你看里长都袂输。细汉的无尊重者，改道改90度的话，这样不行呢。以后如果积水的话，这个责任谁要负？对不对？是底下的人要负，还是国家要赔偿？里长罗文平批评，经过调查，原来是一位地主申请自费施工，将原本经过街区下骹的下水道改造经过道路下骹，水路会变成90度转弯。拄到落大雨，恐惊下袂离，有淹水的疑虑。中台工程完全无征询地方的意见，伊质疑公务员失职，有道理他人之嫌。无排除要发动民众到市府抗争。无这种迄个回复原状的话，哈，我会按铃申告，来告这的相关单位失职，图利他人。这个改道，它经过水理计算，它的淹水。不会有淹水的疑虑，我们有先请厂商暂停施工，那然后会先跟里长说明。台中市水利局表示，这个下水道其实是早期的灌溉水路，常常有民众因为造成环境卫生的问题，所以申请改道。新的水道事前经过水利计算，确定袂有淹水的疑虑，目前已经要求现场停工，会向里长说明了后，再来复工。记者台中报道。
再来看宜兰县东山乡的大井村哦，家境任务佮油啊上济，也毋过最近这几冬受到极端气候影响，当地拢正欠水哦，嘛造成7月到9月大水期有真侪农作物拢会死去。这个欠水的问题要安怎解决呢？因为这个所在要用水，就要限期部落同意，所以县政府是表示讲，因会先来做农地重划，再来解决水源的问题。东山乡大井村因看到连部树仔拢打去，边仔也真侪倒去的树仔，这是宜兰县较早开发的受限农业区，最后种连部文旦油。毋过当地缺少稳定的水源，这几年佫受极端气候影响，7到9月是大水期，严重欠水，让在地农民是真艰苦。因为水源不足造成这水果拢叫大的过程，尤其若热天的时阵，做花的时阵，所以才有今仔才有。大家有这个共享，希望讲会当引水入来。大井村边山区水源无法度保存，开漏掉，为稳定灌溉水，爱为附近大沟溪甲旱溪提水。毋过2条溪拢伫个水头，旱溪部落原住民传统联合内底，都算经过沟通，部落也是无同意大井村引水。即嘛是希望讲会当伫个旱溪啊、古鲁呀，遐引水入来，安尼水才有够。县府这几年启动大井村的农地重划案，希望为当地农产起水路解决无水甲农民进入产无路的问题。毋过水源为倒来，到即嘛也是无解决。所以基本上大井重划目前一定会有基本的侧沟，未来我们协调完之后，看是不是能够争取既有的公井，提供一些水源也纳入我们一些侧沟的系统。因为无稳定水源，县府只好伫大井村旱地重划，先完成当地水路，搁后续解决水源欠缺的问题。县政府表示，未来甲农田水利署这单位沟通，争取原来公正提供水源，特别重划了后的7到9月解决问题。记者综合报道。国家地理旅游杂志最近公布2024年上酷的景点，列出全球30个地点哦。亚洲有3个，咱的台湾台南是其中的一个。不管是挂红色鼓仔顶的成龙街，也是伫暗时点灯会安平古堡，甚至是设计的咸水芳鸭炮，佮加上特别食食，亲像瓜菜帮、大面等等。台南丰富文化底底，吸真侪外国观光客来旅游。这2天还是不错的，空气比较清凉。因为我们新加坡比较繁华，在这里的人风土人情方面，我觉得比较好。了解，比较亲切一点。蛋仔面之类的吗？还没，会想尝试看看吗？会啊。国家地理旅游杂志最近公布2024年上适拍景点名单，列出全球30个上吸引人的旅游景点，其中包含亚洲地区的3个城市。除了印度和中国，台南嘛列入名单。小解的内容有讲到台南是台湾历史上久长的城市，甲高度发展的台北来比，是台湾前首都的台南，佫较有历史意义。规个城市看过去，有古堡甲庙时来做装塔，啊那伫街头的点心档，嘛是台南上大的特色。也会持续把这个文化、美食、宗教甚至是崭新的科技之都的印象，让来台南的人以及没有来台南人的外国人朋友，在网络上、在实体的参访上，能够留下更深的印象。台南虽然是台湾唯一的入名单的城市，不过最近因为天狗的疫情影响观光，台南市长黄伟就强调，其实真侪国家嘛拢有天狗热，民众唔免伤惊吓，只要做好防护措施，政府嘛会尽力做好防治。记者温正兴台南报道。来看高雄国际钢铁艺术节这个月举办哦，今年邀请4个少年辈艺术家，因利用废弃的钢铁的材料，要伫15天内做出大型的作品，嘛开放民众哦来看艺术家创作的过程。布地的草地，艺术家穿装备地头盔，利用大型钢铁素材创作这看起来亲像小型工厂作品。因为过去工业是高雄最重要的产业，只认为创作者将工业意象加入去作品，打造这能源工厂，要让民众参观的时阵会当想象甲高雄市产业历史做连结。家电它不只是像电力这样的，它可能涵盖说精神性的想法跟创造力，观者可以想象说，这是一个什么样的工厂？若是要讲台湾工业，就要为高雄跳船开始，这是创作者吴俊杰伊想要表达理念。另外一位创作者是利用铁条片片创作这件敢若是精致作品。这摆高雄国际钢铁艺术节户外现地创作，当做4位艺术家要完成3件作品，
这唔拿拼创意嘛拼体力，因为选素材到创作完成，干那15天的时间。体育台湾的工业的这个历史，在对高雄的跳船开始讲起，希望交爱一只船，所以我想讲，既然安尼话，我嘛给号一个名，号做有力，做爽，佮做有力，就是爱你1万年。人就是伫这个社会上会变一个网络嘛，但是生活中就是这个人生的一滴二一滴二，但是心中一定有一个想要去的所在。每2冬举办一摆高雄国际钢铁艺术节，今年是第10年。这摆现地创作会到15，这个作品会放伫户外展出，要让民众感受原来废弃物更在嘛会当成做艺术品。记者钟义辉、邱昭勇高雄报道。为着要让学生囡仔更加了解家己的故乡，训练原种乡的少年农民甲在地新兴国小合作，带囡仔骑铁马踅社区佮家己去烤土豆、做芳，透过活动来熟悉在地文化。甲土豆溜啊掰开，夹甲规面拢是。囡仔当咧比赛，啥人骹手骹尾夹上侪土豆。云林原种乡的学生囡仔对在地青年农民烤土豆、做芳，大家拢算甲真欢喜。我觉得今天最好玩的事情是做面包的时候，因为那个面包很软，然后可以做很多很多的东西。在教室里面上课就是做出来的话，就是可以跑跑跳跳可以玩。平常都是只能在课本上看到一些可能我们还没有去接触过的农作物，那今天就是透过这个学习课程，让小朋友呢能够从中去体验，然后另外呢也能够让他们真的说去知道花生是怎么来的，然后让他们自己去从做中学来学习，这样子他们的学习会更快。这是由云林县农会甲青年农民联谊会合办的计划，除了让囡仔烤土豆、做芳以外，嘛带因骑铁马踅社区，认捌家乡的产业甲文史。我嘛是希望阮透过这个活动，把咱在地的囡仔带出来咱的学校，带因骑着铁马，咱会经过3个社区，会经过咱的鹿南、鹿北、甲下游，佮加入咱的实农教育，互因了解咱遮种做的农作物，咱的土豆是安怎种，是安怎会种甲遮厉害。在地青农相信，要熟悉家乡，对这个所在有认同感，上好的方式就是让囡仔亲身去行踏甲体验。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嘉义的六卡乡有一个团体，嘛带民众去洗菜市甲超过100吨的蒜头的菜市销解给民众。红麻粉用机器焙过了后，蒸做一块一块油饼，刷来搁爱用油车豆豆来炸油。第一摆看到麻油的生产过程，参加行读的民众拢感觉真深刻。嘿，这我头一摆看迄做麻油的过程，我是感觉就新鲜就趣味安尼，嘿，我唔知影迄一块饼爱15斤，嘿，这是头一摆知。实际上，咱来看现场，伊个人客的一种感觉，对无？伊的心理感觉嘛，讲我有去看到现场，人现场就真正安怎做。为着要让民众会当了解在地产业甲文化，六卡乡的在地创新团队配合家己县的乡村艺术行动。展览因进前伫市场的活动成果，佮带大家来到蒜头市场，看遮超过100年的自路。阮伫咧蒜头市场呢，是今年做的代志，拢伫遮做一个呈现，佮有影片。今日做主要是讲，带咱遮的人离开咱市仔，离开咱即个蒜头六卡这个所在行一日，互因熟悉这蒜头市仔佮六卡，使了解咱蒜头一寡和别个商店无同的所在。来到咱遮，我较知影讲原来五宝。牛蒡，吼，嘛是咱蒜头在地的农作物。创新团队表示，蒜头伫较早的时阵有真侪比较油车经是真闹热的所在。即个透过乡村艺术的活动，嘛，互更较侪人知影在地的故事，嘛替蒜头佮带动新的发展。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观众朋友要注意最近市面上出现水肥的减肥针，小数嘛已经甲海关佮卫生局合作加强调查，嘛呼吁民众就唔通伫网络乌白买药啊。若是对境外买禁药，会处10吨以下有期徒，上济爱罚1亿。
为着要有好身材，侪侪人拢希望用更有效的方法。除了食药啊，真侪人会去做减肥针。最近欧盟和英国发现 Ozempic 这款注射针伫市面上出现仿的药啊。是药师讲，这种减肥针目前国内虽然是有核准许可证，但是仿的包装无中文标示和许可证如何。是药师嘛呼吁民众唔通伫网络买来路不明的药啊，避免受党罚。输入未经我国核准的药品，医药司法第82条规定，处10年以下有期徒刑，得并科新台币1亿元以下罚金。所以呢，第一个，请勿自网络购买药品，也不要从境外的这个网站去购买我国非核准的药品进来，避免处罚。另外，若是卖国内无核准的药啊，违反药事法第83条的规定，会当判7年以下有期徒刑，并科新台币5000万以下罚金。照是药师今年顶半年的统计，网络违规的案件有820件，无照药商有567件。是药师嘛定期和网络消费平台沟通，定关键字有方民众去买到。我们有定期跟虾皮跟沟通，有一些关键字的部分，有些特定的关键，其实大家可以试一下。有些像壮阳药，事实上虾皮是查不出任何东西的，因为我们有请他们针对一些常违规的关键字，他要主动把相关产品做下架的动作。为着要防止不明药品对境外入来，是药师表示已经和海关合作，会加强调查进口的包裹。卫生局嘛会主动监控网络违法的药案情形，也若针对境外网站卖的违法药品，嘛拢会公布伫是药师的食药碰红专区。记者卢尚如、郑俊佑台北报道。今仔是24节气的立冬哦，代表寒人已经到了，真侪人拢会食饱。惠林县的中药商工会今仔就宣布讲，因11要伫好尾6帮麦红蛋来办炖补的嘉年华。今仔嘛先准备一寡煲汤，互大家来试食。小汤汤打煮好羊肉炉、药膳排骨，全部拢是免费的，民众食甲真欢喜。过去个人第立冬这天，拢准备中药来炖补食养生。为雪了较寒的冬天做准备。拢立冬就是补冬啦，补冬就是拢食中药的药膳来补冬呢，就对啦，补身体较健康，身体较勇呢。不过有真侪民众困扰，家己属于较瘦的体质，要安怎来食补？云林中药商工会表示，现在有真侪药膳包已经拢走向清淡，嘛有中药味袂遐重，只要民众搭配蔬果来炖补，基本上拢家己煮来食。我们是已经是走向一种养生啦，所以药味其实无法当，而且即卖药膳的料理里吼很多样化，上重要是咱爱加真侪蔬菜嘛，对不对？咱做这蔬菜加落去的时阵，会互咱整个在养生补充内底又兼具的整个健康。哦，即届着 COVID-19 这个空气吼，互咱台湾省咱遮人民啊所得的这个身体，大家拢爱有受影响。办这个药膳排骨啦，吼，来打咱遮人民百姓，大家来顾身体。中药商工会表示，民众若是要家己炖补，一定爱去客家中药商买药材，为着民众会当食到免费的药补。阮们中药商工会嘛召集20外间的业者，第11号伫好尾6帮麦红蛋举办药膳嘉年华，会准备排骨汤、姜母鸭、羊肉炉等等，要来帮民众食补。记者向为报道。台湾人食米的量，甲40年前比起来是减少一半。学校的营养午餐的业者嘛发现讲，学生囡仔还爱食米哦。有学者就建议讲，爱甲米煮好较好食的，就应该用科学方法来煮饭。米唔通煮上过久，煮好嘛爱翕一困啊。要底饭的时候，温度上好是60度，饭要好食是有真侪美感。饭要好食，除了有好米煮食的时嘛有撇步，甲餐汤内的饭拌互松是米好食的撇步。农业部农粮署现主是参学者合作，以科学化的方式建立传承业者煮米的标准流程，以台湾各地的米有无同特色，分别规划标准的炊饭流程甲库存的方法。超过1000人的这样的学校，354所，我们来全面来进行调查，同时也到现场去辅导。之后把科学数据收回来之后啊，来用科学的方法，怎么样来烹煮出好的这个米饭？通常厨工阿姨都会是用她的这个经验值去煮所谓的这个饭哦。
所以其实往往会遇到一个状况，就是当如果换了一批米时，有时候会让学生觉得说，今天的米可能会比较硬啊，或是比较软。饭递到饭桶内底爱先确认温度，而且送到教室的时，内部温度也爱维持60度才正确。另外，学者讲，这摆调查当中，发现业者上大的问题是吹饭的机器设定无正确。那蒸箱的问题的话，绝大部分都是出现在2个地方。第一个，你进来的蒸汽量够不够？蒸汽量如果不够的时候，你就变成煮的时间要拉长。甚至有可能会煮不熟的地方。第二个就是蒸箱本身的密合性好不好？你蒸汽量够，可是大部分的蒸汽都是跑掉，那就没有意义了。学者讲，台湾生产真侪米，但是台湾人食米的量，平40年前已经减一半。现主是为坑米、洗米、炊饭到运送，拢规划标准流程，望学生囡仔自细汉甲伊食台湾米，互囡仔营养中到长，食了营养，也食了满意。记者郭文祥随台北报道。来看，为英国的历史学家伫英国国家档案馆发现，英国法国7场战争的时，一寡法国的亲人爱人要写互伫战场前线军官的批，这个批拢无寄出去，经过265天后才互拆开。画面内底这3台批，有的是家书，搁较侪是情书。伫18世纪，英国法国7年战争的期间，亲人或者是看守写互法国水手甲军官的批，毋过所拢无送到位。一直到265年了后，才互拍开。剑桥大学欧洲历史系教授莫里尔因为好奇，为英国国家档案馆借出来看，拍开了后，心内是真激动，因为伊竟然是头一个读到这个私人批信的人。J'ai la mère d'un matelot, Nicolas Quenel, qui se plaint que son fils ne lui écrit pas alors qu'elle lui a écrit 5 lettres, mais en revanche, elle sait qu'il a écrit à sa maîtresse, à sa fiancée, pardon. Le terme est maîtresse à l'époque. Et donc, cette mère cherche par tous les moyens à forcer son fils à lui répondre. Alors, 莫里尔讲，其中有一张批是看守写予做中尉的翁婿，表达伊对翁婿的感情。不过，在这张批送出去之前，中尉就已经去予英国军方掠去，因为因看守嘛伫过当年过身。了后，莫里尔确认共车船去予掠去的181个军官的身份，其中有1/4的军官是受批人。伊针对这个人甲因的后代进行族谱的研究，估计规个7年战争的期间，有要65000个法国水手去予英国军方掠去，有的因为破病或者是营养不良过往，其他的人有去互放出来。根据莫里尔的研究，伫英法战争的期间，写批是军官甲水手甲亲人联络唯一的方式。莫里尔嘛讲，甲现代利便的通讯软体来比，这个18世纪的批信呈现出人类真心的感情，是真珍贵。以相关的研究会发表伫年鉴、历史、社会科学的杂志顶悬。公司新闻新乐为编译。下晡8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25度，上悬31度；中部地区上低25度，上悬32度。南部地区上低27度，上悬32度；东部地区上低24度，上悬28度；外岛地区上低23度，上悬28度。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